挑战北京61位烤肉自助，各种元气牛肉和大腰子无限量尝试。腰子其实火候掌握挺难的，稍微老点就干巴，但是还不能太生，太生了。你是跟我提要求呢吗？前两天接到现人情报，这边有一家性价比超高的烤肉自助，只要60一位，而且听说能吃到原切牛肉。那今儿跟陈儿哥一块儿来感受一下这家到底值不值。哎，到地儿了啊！啊，2位，2张啊，都验了。对，然后也是限时2个小时是吗？对，然后有押金50。哦，好。对，扫码点啊，然后小料和菜那边是。好嘞。然后您家那个牛肉是原切的？是的，好嘞。但是有鲜的，有拌的。哦，明白。这边是一些水果和凉菜，这边是饮料区，还有几种冰激凌，然后这边还有鸡达饮料。点吧，先从牛肉开始，我觉得牛肉都来一下。这牛肉粒儿就先不要，牛肉粒儿不要了，肥牛肉你的最爱。小肠的再说吧。啊，行，先不要。这个五花听说他们家后切的挺不错的，先来一个，先试试。行，羊肉先来腰子。行，来份鸡腿肉。虾，大虾，炸鸡你要吗？先来一份尝尝吧。行，你怎么着？正好这烤盘就在陈哥面前啊。绝佳的工作位，你这是主厨是吧？chef，我操！来个韩式辣白菜，来点口蘑。现在可以烤了，咱们不上来。好嘞。先来这个厚切猪五花。他家这个烤肉是有各种的牛肉、猪肉、鸡肉，还有大虾呀、青口贝等几种海鲜，还有一些韩式炸鸡什么的，都是不限量随便吃的。60一位，你们觉得值不值？这厚切的猪五花看着就厚啊，确实够厚的。这几种应该都是肥牛吧，都差不太多了。他因为他这个点了一份炸鸡，就真的只上了一块啊。那我作为这个炸鸡博主，就先来尝一下他们家炸鸡怎么样啊？我给你分一下吧。行。相当可以，外皮炸的倍儿酥，然后里面就是无骨的鸡腿肉，特别嫩。确实可以啊，我觉得这炸鸡是可以多拿的啊。吃烤肉来着。你说一个烤肉自助店里面卖的这个韩式炸鸡都能做到这个水准，你要是那种炸鸡专门店，要是炸的不到位，是不是有点太说不过去了？还要卖上天价，这都已经很干巴了，滋滋冒油啊！先蘸着它食料尝一下啊。哇，是不是还可以？非常焦，特别香。不得不说，陈哥这个烤肉的技术又精进了。你吃点，我忙活着。直接拿一片辣白菜盖在上面了啊，粉丝先吃。我看这辣白菜太爽口了。这腰子咱就可老一点。腰子其实火候掌握挺难的，稍微老点就干巴了，但是还不能太生，太生了。你是跟我提要求呢吗？差不多了吧，这个。我想是焦一点的，不过你看你啊，你这要需要帮忙，你招呼啊。行了，这现在应该行了。然后它这羊腰啊，我还行。但是是挺不错的，我觉得它这羊腰还挺新鲜的，不是那种味儿特别重的。然后就是你这个烤的这个火候，实在是给它加成太多了，真的是要嫩的嫩，然后要焦的焦。知道，我接着干。我要烤牛肉了啊！哎，这肥牛你主吃，我就尝一片体验一下就行。来一大口羊腰啊！这腰子一会儿你还来不来？来，这腰子真不错。真的，我觉得比一般外面卖烤串的那个腰子烤出来的感觉要更好。一是你烤这功夫啊，二是它这个食材真的没有那么大味儿，而且现在北京这烤腰子多贵，羊腰子基本上都得20多、30一块，牛腰子至少也得15、16一块。熟了，肯定熟了。是，尝尝肥牛啊。我现在吃成涮羊肉，这个口感也就跟那个涮羊肉里那肥牛似的，还可以啊。大虾也上了啊，先加点肉啊，我先加厚切，对，是厚切猪五花再来一个，然后腰子点2个。哎，来一个那个烤鱿鱼吧，它等于就上了一拼盘，我们也不知道什么是什么了啊。鸡腿肉也差不多了啊，来着呢。哎，好嘞，老虎功高，你多吃点。来一块鸡腿肉啊。它这鸡腿它是不是本身腌制过，有点甜？对，它是腌过，还挺香的。鸡皮啊，一大块。反正吃到目前为止，我觉得他们家那个质量真的还挺高的，尤其是对于它这个价位来说，我觉得有点不可思议啊。那确实是。腰子和鱿鱼都上了啊，尝尝这虾啊，你吃就行。它这海白虾我觉得也挺新鲜的，个头就那么回事了，但是毕竟它这个价位在这摆的。又来一块厚切五花啊，中点边儿，兄弟，还是陈哥专业呀！真的，我觉得就他家这个标准，60块钱一位，这还不分分钟回本。五花又好了啊，我觉得他们家其实可冲的那种方向还挺多的。最起码你吃个自助，你得有人让人那个可以反复冲的那种产品吧？就你总不能花100或者100以上，不知道吃什么了，咱吃自助都没吃饱，这可太丢人了吧？你是花99这个是吧？孜然啊，哟，越来越神了啊！哎呦，嚯！
真的太香了。就冲这个腰子自由，我觉得这60块钱一位就值了。我告诉你，我现在都想买点料酒给炒一下，看着就跟那个炙子烤肉似的，实在做不到文吃，看着太有食欲了。你现在吃了几成饱了4成饱，果然烤肉才是你的主场，就没怎么吃。肉质不一样，但它是辣的，这吃的有点原切肉的感觉了。但刚才那个就是很普通的肥牛。这家粉丝推荐的这个烤肉自助确实到位了啊！第3波也上了啊！他们这边会帮着记着时，大概还有20-30分钟到时间的时候，他们就会来问你们还要不要加东西。那就再吃完这一盘就不加了啊！还炒啊？来吧，炒烤肉，最后来几颗五花啊！五花确实不错，吃着真的完全不腻，当然还是因为烤得好啊。句句没有 PUA， 句句都是 PUA。放心吧，哥们这儿情绪价值满满的。谢谢你，行了啊。是，其实弄出来没那么多。我吃了羊肉了，没有那个牛肉嫩。激活，今儿这顿吃满意了吗？满意，真不错。总结一下吧，没第一餐的香肠，这家呢在角门西地铁站 A2处，对，走个也就2分钟就到了，也就100来米吧。对，然后呢，这天吃的呢非常满意，性价比极高。然后呢，我个人比较推荐的是羊腰子，还有吃他们家那个牛肋条的那个，牛肋条，油拌牛肋条，对，油拌牛肋条啊，因为是想大家不浪费，所以是他们家每一份的量基本上不大，所以如果您可以上来都点一点，看看您爱吃哪个，然后您如果决定那个觉得不错，您再多点那个。对啊，我是比较推荐这俩。那除了陈老师刚才推荐的那以外呢，我觉得他们家的厚切五花是我个人最推荐的。其实我对猪肉不是特别的爱吃啊，但是他们家这厚切五花真的还可以，确实烤出来非常香啊。那可能也是这个烤肉师傅的技艺确实是精湛。然后我也觉得他们家那个腰子的质量相当高，虽然它那个可能不是原切啊，但是那个新鲜程度确实可以。就是60块钱的自助，还有好几种可以就是使劲冲的产品，真的性价比相当高，家人们。那离丰台不远的小伙伴，推荐你们过来尝尝，好吧 ？OK， 这就是本期节目内容，喜欢的朋友记得点评加关注，我是万文，咱们下次见。